燕在和张嘉译结婚后，两人之间也没有传出过任何不好的传闻，而王海燕更是在婚后为了家庭逐渐退出演艺圈，成为家庭主妇。在2010年，已经41岁的王海燕冒着生命危险生下了两人的结晶，两人开始围绕着他们的女儿开始生活。很多人都以为这样的一家三口之后肯定会一直幸福的生活，甚至称他们为娱乐圈的模范夫妻。但是一直到王海燕说出实情，人们才知道两人并没有在荧幕上表现得那么恩爱，私下感情并不好。王海燕曾在节目中称，张嘉译一直都非常喜欢打麻将，甚至沉迷之中无法自拔，曾经多次连夜打麻将夜不归宿。王海燕更是提醒无数次，但是张嘉译对于老婆的提醒并没有放在心上，这让王海燕无可奈何，只能看着张嘉译打。但是渐渐张嘉译连夜打牌的毛病出现了，他的身体开始出现各种小毛病，这让王海燕非常心疼，总是带着女儿给张嘉译熬汤补身子。但是张嘉译并不觉得自己身体有变化，还是自顾自地打麻将，将自己老婆的话扔在脑后。可能这也是王海燕对张嘉译失望的一点。都说夫妻之间七年之痒，两人在一起已经10几年，两人之间不可能一点矛盾没有。直到张嘉译拍戏时被爆出和一女演员疑似因戏生情，两人在一起动作十分亲密。虽然最终张嘉译出面回应这件事是假，但是在他之后，王海燕就在半夜发文称，多年感情就像一盘散沙，一纸协议不再见。这样的话，在此之前，很多和张嘉译同演过戏的女演员都说过张嘉译非常有魅力，让人忍不住想要走近他，甚至去了解他。更有王小晨在合作后直接公开表白张嘉译，这件事当时直接将王海燕也直接推到风口浪尖，一直被顶上热搜第一。当时评论中全部都在诋毁王海燕，他们甚至攻击王海燕年龄问题，称王海燕年纪大，压根配不上张嘉译。但是他们怎么没有想到，如果不是王海燕为了家庭主动退出演艺圈，现在的张嘉译会有这么安稳幸福的生活吗？其实在王海燕之前，张嘉译还有一位妻子，那就是杜俊。张嘉译的前妻对于张嘉译的评价非常耐人寻味。杜俊出生在上世纪的70年代中期，从小就练过武术的他，气质中柔情夹夹杂着英气，令人过目难忘。杜俊和张嘉译相识在帕米尔医生，当时一名导演看上张嘉译的表演非常有感觉，为人也非常好，于是便将他推荐给了帕米尔医生的导演，让他饰演男一号。当时这部剧编剧正是杜俊的父亲。这个时候张嘉译和杜俊两日内还没有任何交集，两人虽然都在这部戏中当演员，但是两人并没有任何的对手戏。张嘉译在拍摄中间和当时的同事讲述自己进来剧组的事情，并且感谢杜编剧的用才之恩，夸他的胸肌和为人有好时，被旁边的杜俊听到，当时他就笑得像花医院，感觉这个小伙子非常有意思。当张嘉译好奇询问同事这个笑的女孩是谁后，才知道她就是自己恩人的女儿。当时的两人都是未婚状态，张嘉译因为杜编剧的用才之恩，在剧组对杜俊照顾有加，这也导致两人中间的交流变多。过多的接触很快就让两人之间的友情发生变化，在帕米尔医生杀青后，两人便且定了恋爱关系。当时的张嘉译已经30岁的年纪，家中父母也开始催婚。回到北京后没多久，张嘉译便带着杜俊去看望了自己的父母。当张家父母看到杜俊后非常喜欢，杜俊在张嘉译家中感觉非常愉快，于是两人又拜访了杜俊的父母。杜俊父母对于当时的张嘉译也是非常合心意，他们认为张嘉译是潜力股，只要有机会一定可以直线升高。两人获得双方父母的支持后，感情飞速增加，很快便在2001年结了婚。当时的张嘉译还没有名气，并且也没车没房，甚至没有存款，但是杜俊并没有嫌弃他，两人属于闪婚加裸婚。当时这样直接闪婚加裸婚的并不多，很多女星都是需要有生活保障后才会选择结婚。黑暗当时的杜俊阵阵是娱乐圈的一股清流，两人都属于直来直去的性子，但是两个直性子的人生活中难免会有碰撞，就连吃饭选择菜系两人都能大吵一架，甚至上升到爱与不爱层面去。两人都是直性子，而杜俊更是会不分场合的和张嘉译吵架，只要张嘉译某件事情没有按照他说的来，杜俊就会直言张嘉译不爱他，在大庭广众说出这样的话，让张嘉译的面子上十分过不去。这也是后期两人感情最大的矛盾点。两人婚姻走到头是因为一次聚会上，在聚会上杜俊再次因为小事和张嘉译吵了起来，可是没想到杜俊再吵不过时，竟然直接称张嘉译是吃软饭的，甚至称如果没有他的父亲，张嘉译就不会有今天的成就。当时就连媒体宣传张嘉译也是称他为吃软饭的，在张嘉译眼中这就是耻辱，现在连自己的妻子也这么说，这样的话语直接刺痛了张嘉译的心。
在这件事后，两人的感情更是如履薄冰，因为这件事没有得到很好的解决。一年之后，两人便和平离婚，同时走出了彼此的世界。其实杜俊这样的想法可能在他心中是没错的，毕竟当时的张嘉译并没有事业可以说，真真是依靠着杜俊家世开启了外挂的道路。张嘉译和自己妻子王海燕两人在剧后悔不是海中饰演的夫妻。当被问到在剧中的家庭地位时，张嘉译直言称自己不管戏内戏外都没有地位，称自己是地地道道的妻管严。但是在王海燕的口中，麻将事件上我们知道张嘉译并没有他自己所说的那么没地位。由此可见，娱乐圈当中的事情不能只听一人直言。虽然现在张嘉译对于出轨事件也没有说出个所以然，甚至一直在澄清，但是根据王海燕发布的那篇深夜伤感文章可以看出，这件事似乎苗头不小。虽然之后他将这篇文删去，现在这件事的真实性还有待考究，只能静等张嘉译给出最终解释时我们再下定论。张嘉译疑似婚后感情不忠，王海燕深夜发文，多年婚姻一盘杀，张嘉译在娱乐圈一直以好男人的人设出现在大家的视野中，同时因为演的戏路被人称为国民岳父。但是令人没想到的是，国民岳父竟然也塌房，被传出婚内出轨的劲爆热点，十年爱情长跑竟然是这样的结局收场。就连王海燕也在微博深夜发文，多年婚姻一纸协议分道扬镳。当网友们知道真相后，纷纷跑到张嘉译的社交账号下留言抨击张嘉译的不良作风。张华译究竟做出了什么事，让王海燕放弃十年婚姻？这则消息是真是假？2004年，张嘉译在拍摄《国家使命》时相遇了王海燕，当时的两人不仅没有成为好朋友，甚至可以说是仇人见面分外眼红。原来当时的王海燕在好不容易背下一段台词后，却被通知这段台词被删掉了，这让王海燕非常诧异。当去询问导演后，被告知这是张嘉译给他的提议，当时的导演也感觉将这段台词删掉更好。但是张嘉译并没有提前先告知王海燕，这让王海燕觉得张嘉译不尊重他，甚至很生气。因为张嘉译的这个请求将王海燕长时间的心血全部毁于一旦，当时的张嘉译并没有想那么多，只是感觉自己想要剧更好，但是他并没有向深处想。当时的王海燕已经不想和张嘉译交流，两人除了拍戏中的交流，其他时候王海燕并不想搭理张嘉译，这让张嘉译搞不明白这是为何。一直到同剧组的同事将这件事告知给了张嘉译之后，他才意识这是一个严重的问题。当天拍摄结束后，张嘉译立即前去找王海燕明明情况，并且想要请王海燕吃饭赔礼道歉。两人那顿饭吃得很尽兴，可能因为两人之间有着相同的经历，两人很快就熟络起来。而张嘉译看着侃侃而谈的王海燕，心中有了不一样的感觉，甚至有了追求她的心思。当张嘉译明确自己内心想法后，张嘉译就开始对王海燕展开追求，当时的王海燕并没有这方面的想法。但是张嘉译追王海燕那是真下功夫，不时的请王海燕吃饭，每天上下班的接送并送礼物，终于王海燕被他这样的恒心给打动，随后接受了他的心意。两人相处没多久便结婚，成立了自己的小家。这一年的张嘉译被称为人生赢家。在他结婚没多久，他饰演的《蜗居》这部剧在爆出后直接爆火，而他也因为在电影中饰演的宋思明迎来了自己的第一红，之后各种好的资源向他投来了橄榄枝。因为这些资源，张嘉译事业一路飙升，甚至在2017年，张嘉译的走路姿势随着抖音的出现而爆红，当时很多人都在模范张嘉译的走路姿势，这也让张嘉译的名声越来越广。